我们先到这个地方哈，城墙旁的小径，这个，这个在地图的上面，在这个王城的外面哈。然后呢，我们要去的地方呢是这个坟墓啊，在这个路上，然后在这个是一个山头上，从这底下过来呢，从这儿直接上不来啊，因为这是一个高山，我们要这么着绕过来，绕一圈儿。然后绕到这个山上啊，山上你会看到这个地方有闪电。你这个闪电的这个地方呢，前面就有一个坟墓，我们看见这一个雕像啊，一个人抱着一个女的雕像。啊，这坟墓门口这那儿蹲着一个人，他是一个小 boss，然后我们去干掉他。他们的狼给召唤出来。他这一击好厉害！好，把他干掉了。得到了一个黑刀啊！来看看这个黑刀。啊，这个就是杀害黄金格尔文的黑刀，怎么在门外面呢？OK，那很好，看看能用吗？需要信仰18才可以用哈，我们把信仰到时候加高一个就可以了。好，我们加了一个信仰啊，现在信仰18了，可以用这个黑刀了啊。看一下，黑刀和血刀双刀。然后我们来示范一下他的这个动作，啊，很不错啊，会减一点血，但是减的不多。好，我们在法洛斯要塞，就是我们杀那个巨龙的地方，在这里。然后呢，这不有个城楼吗？我们要上去，上去去拿个宝。兄弟们，赶快跑过去，不要让这些蝙蝠打到我们，赶紧跑就行了。然后到这梯子这儿，赶快上梯子，会中一点毒哈，不过没关系。
没事，等这个毒过去。好，从这儿下去，让他跳一个。OK。然后有一些幽灵骑士会下来啊。然后靠右边，先把这老鼠干掉。然后往这边跳，好，跳到这儿，他过不来了啊！从这个地方走一格，然后再跳一下。OK， 好，往前跑，就这个火炬的地方啊，从这儿跳下来。OK， 以后往这边。然后往这边跳 ，OK， 然后继续往右，这有一个地方可以跳下来 ，OK， 跳下来以后有一个尸体，然后赶快捡，好，有了，好，捡到那个东西以后，我们就可以装备它，就是这个，拉达冈的糜烂烙印，能增加我们的生命力、耐力、气力、灵巧力。